2点课，大乔的昨天晚上的课哈，3点多课到5点多，然后反正断断续续一直课，早上起来晨起也课得厉害。有痰没有？听得出来有痰的声音，但是他自己可能咳不出来。有没有流涕啊？流，哎，这鼻涕一把一把的流。夏日炎炎，很多小朋友管不住嘴，家长不忍心，就给小朋友吃冰西瓜、冰奶茶、冰水果，结果小朋友好的支原体咳嗽又复发了。想要小朋友的支原体咳嗽要断根，我说以下几点一定要忌口。第一类就是不能吃寒凉的，夏天的时候，很多家长会给小孩子吃冰西瓜，吃一些冰水去解暑，结果导致小孩子咳嗽又复发了。因为夏天的时候，整个阳气是外浮的，肠胃里面是阳气不足，处于一个虚弱的状态。如果小朋友吃太多冰的水果，就会导致寒湿内生，支原体咳嗽又会反反复复。第二点就是给小朋友吃太多甜食，现在小朋友很喜欢吃冰蛋糕、冰奶茶，吃甜食的话，小朋友肠胃就容易生痰湿起来，痰湿一生的话，小孩子咳嗽又跟着起来。不要看到小孩子一哭就心软，给小朋友吃甜食。第三就是油腻辛辣的，现在夏季来了，很多家长会带小孩子吃小龙虾、吃烧烤，这种都是油腻辛辣的，油腻的不容易消化，会增重小孩子脾胃的负担，脾胃虚弱就会生痰湿。辛辣的话就会小孩子吃的容易上火，加重小朋友的一个咳嗽。夏季的时候，家长一定要注意我说的这几点，不然小朋友的咳嗽就会反反复复，难以断根。